好，下面我们做一个轮廓切割的实际操作。首先呢，我们打一幅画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刻这一幅，标记点有1、2、3、4这一幅。起始的时候呢，我们会把小车放在坐标一的右下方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会点屏幕上的 Flash 软件里面的轮廓切割。好。这个时候呢，电脑上会出现一个问你做不做轮廓切割，我们点确定，弹出来四个标记，我们左右前后移动，可以看一下机器上面的激光点是亮的，我们把激光点通过移动，我们把它移到打印的一上面。好，对准以后呢，我们在电脑上点确定。点了确定以后呢，机器它自动会跑到第二个点附近。好，由于材料装的角度问题，还要做一个微调。好，继续对准以后点确定，依次类推，把三个点全部对出来。第四个点，好，对好以后，点确定以后呢，这个时候。电脑上让你做切换，我们不能直接点确定，我们要在机器上按一下。小车会动一下，它做了一个切换，然后按确定。